Hello， 大家好，我是最近鼻子长大痘痘的铁丝，然后又重感冒，但是我要接上这是国宾的那个梗，国宾那个早安图的梗哦，所以要录这一段跟大家解密为什么弗利欧莎铁丝要选国宾哦。故事是这样的：25年前，铁丝当兵的时候，同梯的朋友说，台北国宾大戏院播放电影前啊，都会播放直升机旋转一圈测试音效。25年前，谁懂什么叫环绕音效啊？所以铁丝退伍后就找了一部强片，想去国宾大戏院体验看看。大家可以想想哦，25年前的亚洲音效应该还停留在杜比5.1声道吧。然后那时候铁丝去国宾啊，国宾大戏院就用阵列式的喇叭招待我。当时的音效真的是惊呆我了，所以从此只要看强片，铁丝只找国宾大戏院。我们的妹子看电影系列节目啊，开始要带妹子们去体验电影院，当然要首选国宾啊。刚好遇上《弗利欧莎》这部具有独特风格的代表作上映，在音效、画质、D-Box 对《弗利欧莎》这部作品都非常的加分哦。所以这次的采访天时地利人和下，铁丝非常的兴奋，期待整体国宾戏院的观影感受哦。And you brought such a passion, such a depth. And there's a real brutality. Whilst this whirlwind is going on around, you just feel like she brings you. 你今天看完《弗利欧莎》的话，你对于画面会想给几分呢？画面应该是会给最高分的，因为他们的场景主要是在沙漠，能把这样细致、这么细小的东西都呈现得出来，所以蛮厉害。我会给到9分，很高分哦。我觉得它画面感是很强的。好，那对于音效的话呢？音效的话，7分左右。怎么说？吓到你吗？对啊。因为我没有特别感觉到，以这部剧来说，我觉得它应该要更有张力。你没有感觉到那个张力？对，我大概就会给在及格以上的分数。那剧情的话，会想给几分呢？大概是6.8。啊？你果然不喜欢？对，因为没办法，这真的是我爽片已经给出最高的分数了。打斗的画面也算蛮顺畅，是，所以我就觉得还 OK， 然后就是6.8分，我再帮他加了0.8分。那如果你是弗利欧莎，你在处在那个时代，你会想要加入哪一个阵营吗？我可能会举枪自尽，我就是5分钟就先领便当，这样很老实。我没有办法，我真的没有办法，真的，因为太痛苦，我觉得我每天都会做噩梦，因为他的生活环境太差了，对啊，就是水可能也脏，你有看到他们吃的食物也很糟糕吗？但我觉得那都其次，重点是你不知道你哪一天会死掉，哎，很棒，你每天都活在恐惧，因为它是个没有希望的年代，所以我就自己解决自己，把人家痛快一点。成年后的弗利欧莎正在保卫装甲运输车，各种创意打击战法，除了视觉享受非常震撼之外，音效也是重头戏之一哦。用风扇搭配降落伞的空战方式，在现场可以听到上方有各种风扇声、移动的动态声，天空音场包围感也非常好。空战时对着装甲车投射飞枪时那种爆炸声啊，非常的有能量体感，所以铁丝很喜欢他们投射飞枪，那个飞枪就会一直炸、一直炸、一直炸铁丝的胸口。装甲车尾巴那个流星锤转动时啊，声音很像垂直的直升机螺旋桨，转动的声音就是一直上下晃动，上下晃动。上方音场用天空拉高了流星锤的高度，下方音场用低频一直压迫胸口，特别是流星锤搅到物品时，满场的碰撞声特别的有趣。特别想要访问芊芊，为什么？因为喜欢看爽片。那你今天看完这部爽片，你的心得或感想是什么呢？我觉得其实还是在看剧情偏多。那剧情想给几分呢？剧情我给7分，因为它其实真的没有什么剧情，它真的就是在介绍这个人而已。对，我觉得他个性跟你很像，真的吗？他很执着。对，你看起来也很执着，我也很执着，就有一件事情我就要把它做好。对，对于画面会想给几分呢？我画面给8分。哦，蛮高分哦。像我刚刚说，我觉得它颜色做得很漂亮，而且在沙漠中也不会觉得好像看不清楚，整个打斗画面啊，子弹非常的清晰。好，那对于音效想给几分呢？音效的话，我给8.5，因为我觉得它也是配合得很好，非常的震撼，不会让人家突然吓到的感觉。而且像摩托车啊，还有打斗的那些，我觉得都做得非常好，爆炸什么的。看到打个招呼没关系，但不一定会剪进去这样。今天看完《弗利欧莎》，对于画面会想要给几分呢？画面我给10分，这么高分哦？为什么？这是我看过最舒服的一次电影。你说电影院的体验来讲的话，我偷偷跟你讲，其实它的投影机是2台的，
所以画面很亮，也很锐利。我完全不知道。不愧你给那么高分，真的，但是真的画面看起来，我也确实觉得很棒。那对于音效的话，会想给几分呢？音效的话8.5。哦，8.5，为什么呢？音效是那种健身出来的冲击，因为它音响不是就是2排的，对，场地里面也是，对，有很多喇叭，对。所以我觉得，我都会想给10分，因为我觉得很爽啊，这是爽片啊，一直被冲击有没有？对啊，从头到尾你的情绪都很高昂啊。枪在那个。对，因为我觉得你看电影，如果说你很小声的话，你看起来就觉得很食之无味。但是因为它的声音，它大概有60多只喇叭，所以会被很多声音包围啊，就觉得说哦，从头到尾都是一直在冲击。那对于剧情的话，会想给几分呢？剧情7.5。那如果今天你是福利欧莎的话，你会想选哪个阵营呢？没办法接受那么多痛苦，不然我也是选择4。好累哦！天哪！那如果下一次还会想来国宾影城看电影吗？会，是，我会揪朋友、芊芊啊，一起来，对不对？对，有机会再一起来体验看看。福利欧莎执法去救男主角，所有在输送带往下跌落时，满满的子弹掉落。国宾戏院里面的天空音场，大片的金属崩落，影厅全场都是数不清的金属碰撞声，非常的壮观。有一幕是建筑物倒塌时，天空音场会转为低频，从上方往胸口压，巨大的魄力令人会想抬头看，声音到底是从哪个喇叭发生的哦？所以铁丝觉得在国宾戏院看福利欧莎，无论是低频或是整个包围感，还有移动感，效果都非常的好，强力推荐。福利欧莎的话，对于画面会想给几分呢？画面呈现嘛，就是8.5。哦，也是8.5分。对，有一些细节是你在观看的时候，你就会觉得主角在你前面这样子。对。像我今天的画面蛮让我惊讶的，因为我们上网查，就是国宾戏院，它很多都说什么画面偏暗之类的。结果我今天看很亮，其实很亮，因为它就是这一部的那个都是拍就是白天比较多嘛，所以它不会觉得很暗这样子。对，所以像你的画面给8.5分，我觉得是实至名归。那对于音效的话，会想给几分呢？音效吗？音效的话可能就是8分左右。为什么？因为这边的那个动感最太强，强到你会盖过那个音效。但是音效就是也是还 OK， 荧幕是就这样慢慢的就是后退开走，对，那就感觉后面的那个音效是有慢慢的远离这样子。对。然后它的天空音效在他们上面有那个上下也是在打斗的时候，就是在调动打架这样子，然后你会感觉到上面那个音效会有那个人在你上面这样子。哇，你听得很细哦。就是还不错啊，但是因为椅子真的太强，所以会整个就会盖过那个我感觉音效这样。那对于福利欧莎的剧情会想给几分呢？剧情吗？好，我会给10分超过，因为他的那个剧情面就是主角是索尔嘛，然后还有那个就是之前演分裂的那个女主角，对他们演技很大，还有他选角上那个小女孩，就是他选的长得真的很像是那个福利欧莎，那是福利欧莎的脸 AI 过去的，是 AI 过去的吗？那我想说就是他没有很像，就是做到什么几年后，他就立刻衔接，然后长大这样子，对，所以我觉得还蛮剧情给很高分哎，所以像为什么我如果强片的话，我会特地从新竹然后开车来这边看的原因，就是因为我觉得你那种爽片啊，或者是声光效果体验画面的话，你在国宾戏院这边可以有。其实大场面是蛮适合来推荐国宾看，就是它整个让你觉得视觉整个全身会很有视觉冲击。确实，而且看电影很加分。对，所以说你可能可以听到大量的环绕效果，大致上是这样。对，好，那你们再好好感受一下。好，我们现在来访谈的是影展音响梁大哥，他是这整个节目企划的策划者。我知道你很爱看电影每周都去看电影，几乎每周我都是听他的电影快报，他只要推荐好看的我就去看。来过国宾大戏院吗？大概10年前。也是剧目厅吗？那个时候好像不是。对，所以说剧目厅算是我第一次进去这个厅看。对，那就你所看，你自己也是会帮人家搭设剧院。你看国宾的话，对于画面啊、声音的话，还有 D-Box 的感想是怎么样？希望你可以分享看看。基本上国宾它的整个萤幕其实22公尺宽，高度大概10公尺，是。那萤幕算是非常的大，所以它的沉浸感很强。对。那刚刚我们进到它的后台的机房的时候，它是用2台的投影机，4K 的 RGB 3色雷射的投影机，所以是打出来的流明度是9万流明。哇！所以它的亮度其实就是非常的亮。音响的部分呢，它全部有61.3个声道，对，包括天空大概加起来应该有10几个吧。
那环绕、侧环绕跟后环绕，前方的声道这样子全部加一加呢，还有说它的重低音大概有30几颗，所以说这样的效果呢，在我去其他家的电影院可以感受到的是，它有非常强烈的包覆感。那国宾影城这一次的音效真的是蛮让人惊艳的这样子。D-Box 座椅呢，它是一个座椅去做力的移动，它一个座椅就一个。看起来应该是4轴啊，那4轴在做移动的时候，当然效果是最好。像疯狂麦斯啊，就是我们剧院玩家的神作级的，它的画面或是剧情或音效，只要每次我们调好剧院，就会再测一下它的音效。国宾大戏院来这边听福利欧莎的话，你对这边的音效会想要给几分呢？福利欧莎的话，音效我可能会给到9.2。在福利欧莎的导演他这一次他很喜欢你的飞车是从后面突然冲出镜头，车子是从镜头往画面冲，最后冲到后面去，那你就会很明显的一个车子移动的轨迹，对，它的环绕效果非常的好。天空声道那个沙尘暴的场景，整个能量感的包覆呢，笼罩在那沙尘的氛围里面，所以说效果非常的好。分数的话，我就给到9.2，很高分哦。对，那对于画面会想给几分呢？画面其实蛮干净的，这个其实见仁见智啊，要看它干净到有点没有那种非灵感。所以说你看不到任何的杂讯。如果喜欢画面干净的，其实就会喜欢这个但是有些人喜欢非灵感。对，但是我自己个人就是喜欢这样的感觉，干净的。所以说整个画面我应该也会给到9分。那对于剧情会想给几分呢？剧情我不是很喜欢这个末日情节，再加上它有点无脑，有一点小小的 bug。但是它去衔接第4集的疯狂麦斯愤怒道，包括那个女主角剃头发、灌手之类，它为何在第4集愤怒道的时候出现这个福利欧莎的角色？它为什么一开始早一节装了一个机械手背？对，它为什么一开始剃光头？或者是它的黑色上半部涂黑色的？是黑色的漆这样子。交代的很清楚，这样子，对，所以但是爽片无脑所以我可能只会给到6分，这是很老实的分数。今天铁丝带大家来参观神秘的机房也是我一直梦寐以求、非常好奇的百慕达三角地带。对，上一次改装的时候换了新的 Christie 的那个4440的那个雷射投影机，双机。是。然后因为它是双机，所以它会有一个软体需要去做叠合，它才有办法把2个画面放在一起。好。然后下面这一台是我们的那个 CP850，对，是我们那个 Amos 的主机。对。对，主要的那个处理器。好。这一台是我们的主要处理器。对。然后就是我们的全景声就是由它来处理。了解。前景处理器嘛，对不对？对。好。对。这一台是我们的 S10D 的那一个3D 的一个算是一个发射器，讯号的打到我们的荧幕上，然后再反射到我们的然后眼镜上面就会做 3D 的处理效果。好，柜呢就是我们 D-Box 的伺服器与主机，然后这是我们的 server。然后下面的 transmitter 就是主要讯号，对，以及讯号传递的下面这个一些相关的设备，网络其实它就是简单的那个网络音讯处理的设备。所以这边全部都是属于 D-Box 的。对，这一柜是。那你的前级是这一台，那你的后级是？后级我们在楼上的机房，我们有专门一个机房放我们的音响，因为我们的音响很多，喇叭是，对，所以这边绝对是放不下的。所以你们后级有几台啊？后级后级那大概几声道？声道数的话，声道处理我们有61.3，那个扩大机来讲的话，大概有到90几部吧。哇，对，有90。你等一下，如果可以的话，你看一下。90几部对。我们看到机房里面首先它就是播放系统的讯源，它的储存媒体类似用硬碟。播放讯源的时候，会透过前级处理器来解码，再把声音传输到后级。前面有说到影厅有91颗喇叭，所以前级处理器传输到91台后级。那因为后级在另一个房间摆放，所以没有采访到。接着呢，91台后级再把声音分配给影厅里面的91颗喇叭，传输方式为 AES EBU。
它是一种通过建材来传输数位音讯数据的数位传输方式，很像 XLR， 但是阻抗是110欧姆 ，XLR 平衡端子传输阻抗则是为75欧姆。AES-EBU 数位传输方式也是多数电影院采用的传输方式，透过此种传输方式将声音的数位讯号传到影厅的91颗喇叭。国宾用的是帕系统的喇叭，简称 EV。国宾戏院的声道数为61.3声道。民仔音响的梁大哥跟铁丝啊，我们就在之后再算什么叫61.3声道，在影厅里面算。然后回家又算，我们大概分类为家庭剧院的算法，大约就是所谓的61，就是平面35加天空还有后环，这总共是35加26，就是61。那61.3啊，点3就是所谓的超低音嘛。超低音的话，它用3个通道，那每一通道用10颗喇叭串起来，所以所谓的61.3就是影厅内全部平面加天空是61颗喇叭。点3的超低音，实际上那个点3就用了30颗超低音。是这样计算的。喇叭数量这么庞大之下，包围感真的是全台之冠啊！特别每位观影的美女都说声音的移动感特别好。杜比规范低频延伸要达到31.5赫兹左右。国宾的剧目厅真的是太大了，所以不惜耗费巨资，每面墙用上10颗18寸的超低音单体，所以3面墙下来，总共用了30颗的巨型超低音。低频延伸呢，也超越了杜比的规范。杜比规范是低频只要到31.5就好，但是呢，国宾的低频延伸达到了18赫兹，惊人的18赫兹。因为通常啊，20赫兹以下人耳就几乎听不到了。那为何国宾还要达到18赫兹呢？其实主要是为了让观众体验皮肤的体感。比如说家庭剧院，很多玩家会问：超低音买那么多颗，耳朵不会炸掉或是坏掉吗？其实家庭剧院超低音买那么多颗啊，不是为了像夜店一样懂滋的，主要为的就是体感。国宾大戏院的18赫兹证实了这一点，这也是为何铁丝一直买大型超低音放房间的原因，就是为了追求国宾戏院的体感。国宾的体感啊，比较像一整面音浪墙扑面而来，能量很强大，这种感受是迄今为止其他影城没有体验过的，所以铁丝很推荐没有听过18赫兹的体感，或是想体验18赫兹体感的朋友，可以去国宾大戏院体验看看哦。国宾的音效在台湾属于前3名等级的，在音效这么顶级的影厅看完福利欧莎，根本就是绝配，暴力的爽片搭配暴力的18赫兹低频，真的太爽啦！福利欧莎的声音，铁丝给了9分。刚刚机房介绍的是声音。现在解说画面，因为影厅不像家用 HDNI 是影音合并传输画面，而是影音分离处理的，声音交由前级处理器处理声音的解码，画面讯号交由投影机处理。然后投影机的型号为科氏 DP4440 RGB 雷射投影机。那国宾的机房啊，用了2台超大型的投影机，把画面结合在同一个画面上聚焦，主要用途是提升画面的流明度，还有色彩饱和度。公务总监啊，他有借我们看一下他的 DND 啊，达到惊人的1.23寸 DND， 非常的巨大。然后投影机可以达到9万流明度的亮度，萤幕比为1.85:1。在现场看画面是什么感觉呢？铁丝觉得有接近 Macro LED 的感受。家用投影目前最强的画面是 Made VR，Made VR 的画面，铁丝敢说可以打趴一堆影院。但是国宾大戏院的剧目厅啊，画面一看就是直接超越 Made VR。所以 Fina 有说到，国宾的画面感觉很像演员贴在我们眼前演的感觉，沉浸感受非常好。国宾大戏院的画面感受太好了，所以福利欧莎的画面，铁丝会给很高的9分。接着聊聊国宾大戏院的 D-Box 啊，铁丝也觉得很有趣，每张座位都有独立电源，透过售票系统，有买票电影播放时 D-Box 座位就会震动，你有售票的座位它就不会启动。D-Box 的冲击感非常的好，有各种强度的震动以及倾斜角度，让观众透过身体的晃动或是瞬间冲击。铁丝特别爱枪的那种冲击感，有点像是高空弹跳，掉到最底时反作用力往上弹的感受。D-Box 座位就是在瞬间往后再往前，让30颗超低音的18赫兹体感搭配 D-Box 的反作用力，胸口真的有瞬间被冲击的体感。
非常的有趣。看完一部《福利欧莎》，有点像是游乐园做了2.5小时的慢速云霄飞车，每一位走出影厅情绪都超亢奋的。接着铁丝来剧情解说，剧情解说前铁丝先安排一位神秘嘉宾来聊聊当天跟我们一起看的心得哦。接下来访谈一个神秘角色，就是铁丝的太太，她上次有跟我们一起去看《福利欧莎》。想请问你对于国宾影城的体验心得是怎么样？体验心得哦，相较疯狂麦斯的话，我觉得这一集的画面处理得很干净，然后没有像疯狂麦斯就是有一些颗粒的感觉，再加上福利欧莎的选角然后还有迪门特色选角都很亮眼，那整个画面视觉上是享受的，所以我觉得画面看起来很舒服。然后音效的话，老实说，我就会比较失望一点。因为我会觉得说，像疯狂麦斯的话，你看完之后会有很印象深刻的声音，例如说是像沙尘的声音那或是吉他声，我觉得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吉他声。但我觉得福利欧莎看完之后，没有让人家有特别印象深刻的声音啦。我是针对印象深刻的声音，但整体的音效来说的话，也都是就是很棒的。再来是剧情的话，因为它就是爽片嘛，所以我觉得有延续到疯狂麦斯，就是它的剧情上面有交代清楚，然后都有整个连接到这样，所以我觉得剧情方面的话，就是以爽片来说的话，我觉得是喜欢的这样。就是喜欢这一部电影是吗？OK， 好，我们谢谢小娟。好，我们感谢神秘嘉宾的解说。那接着铁丝来聊聊《福利欧莎》，铁丝认为是一部成功的作品它的剧情有快有慢，快的时候很爽，慢的时候会让铁丝睡着。最后的剧情雷神索尔跟福利欧莎讲了很久的一段话，有点闷，但是其实那一段话非常的重要。其实它就是导演想要说的话。那铁丝有点忘记台词了，那大意我大概解说一下：身处在一个没有希望的时代，生活有如行尸走肉，只能不断的制造刺激，才会感觉自己还活着。雷神索尔在里面的演反派就是要非常的很多疯狂的行为，反映我们现实生活他的感受，就是他需要很多的刺激这样子。然后他的战斗场面战斗时把运输车当作一座移动城堡，攻占过程非常的有创意，有大风扇绑在身体后面吹起降落伞来呈现空战方式，然后运输车有类似怪手的夹具或者是在旋转的流星锤，设计都非常的好笑让人看到导演创意的无极限。还有一幕是众人在膜拜 V8 引擎，谁会去膜拜 V8 引擎就是各种没有逻辑又富有创意的场景，在都显示这部电影导演要求的疯狂程度。所以铁丝认为，这样一部作品就是《疯狂麦斯》跟这部作品《福利欧莎》里面的人民不是重点，把人民去掉之后，它只剩疯狂。疯狂才是导演的卖点。铁丝看完《福利欧莎》之后情绪确实非常兴奋高亢，所以以情绪的卖点来说，《福利欧莎》算是非常成功的。《福利欧莎》的话，剧情铁丝给了8分，综合刚刚几位朋友的分数画面综合评分为8.9分，声音的综合评分为8.3分，剧情的综合评分为7.5分。最后来公布统计分数。福利欧莎名展音响妹子看电影第4集，推荐指数为8.2分，算是有及格的高分。其中呢，这是国宾大戏院的双雷射投影机以及91颗喇叭，超越杜比剧院的规范。优质的影音画面帮我们对福利欧莎的分数提升蛮多的。果然，好的剧院效果，无论是电影院或是家庭剧院系统，都可以提升整部电影的观影体验。今天国宾大戏院及福利欧莎的介绍到这边。如果喜欢这一集内容的话，记得按赞、订阅，还有开启小铃铛，并且分享给我们所有的朋友哦。这里是名展音响，我们下次见，拜拜。第一次体验呢，会动听说真的会动，真的会动。那等一下放一下。需要去做叠合，它才有办法把2个画面放在一起。然后下面这一台是我们的那个 CP850，对。
如果喜欢这一集内容的话，记得按赞、订阅，还有开启小铃铛，并且分享给我们所有的朋友哦。这里是名人影响，我们下次见，拜拜。很好，哎。